种完了，然后我们来把它倒下去，17.5年，直直的倒进杯子里面。对，这样子。好，开始捏喽。OK。来，对，不要歪哦，看着上面。17.5厘等于是17克。对。到15的时候就要变慢了。太多的话怎么办？没关系。来，快跟我说，超过十八，我说。好。超过18。对啊。一点点起，好不好？15。可以了，菲菲可以了。好。太多了。怎么样？好。太多了。没有，没到，没到，还好。过了。没有到18，他不要到18就可以了。对，这是胶水。好了，举手，让大家知道。好，等一下老师就过去了。好，那可以。太香了吧！好，我帮你看。这个是硬化剂哈，我们再把它倒到胶水里面。来，等一下，我先帮你弄好。来，拿好，好倒进去。不要斜，对，整个倒进去，对，然后倒，停，都要滴一下，对，好不好？好。好快哦，真的快哦。对，你不要碰到哦，碰到你会变硬哦。为什么会变硬？有硬化剂啊。对，在硬化剂倒到胶水里面去，就这样一点。看老师，看老师，继续看老师。来，请看我，请看我，步骤都很重要。等一下呢，老师开始设备的下去起，这是放搅拌棒，就是搅拌棒的家。所以呢，等一下请帮我把搅拌棒放在这里，好吗？用完帮我放回来，可以吗？那我先放下去，这也是来提供要妈妈。直接放下去喽，跟他一起共用好吗？搅拌棒的家，没有那个大家一起用，那只是把它放着而已啊，只是不要让你把搅拌棒放在其他的地方。对。那再来呢？等一下我就要把搅拌放下去，但是我先放下去，还没有搅拌哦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我不是说都可以放吗？外貌先不要动啊！不要动！小范，小范里面，等一下，先不要讲，先不要讲，先放着。等一下哈。不要等这个杯子。脚的速度，老师在讲速度。太快，不要太慢，太快反会起泡泡。怎么了？你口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好，那你不要太慢，因为太慢会有脚，会没有脚均匀了，好吗？那也不要太用力搓，因为它会破掉，因为它是玻璃，可以吗？会吗？那等一下啊，我会讲大圈、小圈，大圈就是外面大圈，中间就是小圈，可以吗？好。好。那我们脚多久？来，大家听我说，我现在要讲。5分钟，加油！好，三分钟。来，准备了，拿着。拿好你的杯子。好，哎，不要弄出来，还有硬化剂，不要这样玩。准备，一手拿杯子，一手拿搅拌棒。对。好，听老师的口令，放着，扶着就好了。对，放着搅拌，对，好。老师，你没有说大圈还小圈吗？哦，大圈。他这个搅拌太慢了，但也不要太快，太快会起泡泡，好不好？可以这样吗？对，可以。看下面。快点，有点太小心。对，那不要太用力，下面会戳破。慢一点点。它有一个味道跑出来，对不对？胶水跟硬化剂融合的味道。你就拿这个。它现在是为什么胶水要加硬化？它让那个胶水变硬，懂吗？胶水为什么要变？对，拿好，自己拿好，不要弄出来。好呀。快点。
不要停，不能停，五分钟哎。好，我们就先让他自己找下去了。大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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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着看着杯子，对。我在点错了。好，还听老师。有听我说吗？有。踩到你会痛。对对对，要慢慢倒哦，一倒一半就好了，来，然后弄成尖尖，对对对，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，太偏了，好，好来，开始倒喽，来小心小心，一半就 OK 了，不要急不要急，好停停，往上，哇，等一下，你是分享给他不要再那个，等一下你又撞到我的作品，你就会常分心，对不对？不要摸到，手边摸胶。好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不是那下面的，还有四样那个可以装饰的，有亮片。小姑姑，等一下，好，哦，你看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它很，其实它很漂亮哦。大家这么注意看的话，不用找大家怎么看，来，你先往旁边捏起来，丢下去，对。你要看你要怎么装饰。我要用，它放下去会沉下去。对。不要碰到胶啊哟，碰到了，没有啊，好，那就好，快装上，对，鱼子在旁边，他不行用黄色，因为他以后太不显眼，只要洗手就要变太难用，好一个花朵的眼睛，花眼睛，一个，要我帮忙用一个吗？不要不要，一个给我用，可以吗？还是好，那你自己装饰，麻烦你自己装饰，不要碰到哦，哦，等一下我们要补胶。还有就是那个手感。
要下去吗？对，不用。哦。那个就把它放那里，可是它不放。放我这边上。这个真的会弄很久，但是让小朋友去培养创造力，然后呢跟就是培养自己的耐心这样子，就这样慢慢去做。然后我大家来看成品之后怎么样吧。好啦，就这样子了。